你是不是有这样的烦恼？打喷嚏、咳嗽，笑一笑就有一点漏尿，或者生完宝宝后总觉得下半身松松的，站久了、走多了就感觉不舒服。这些其实是骨盆底肌肉无力的表现。你好，我是姐，一名医生，今天要和你分享一个很多女性都不知道但非常重要的健康知识。我们女性的骨盆底肌就像身体的底座，一旦变弱，不只是容易漏尿，还会影响整个人的稳定感和生活品质。但好消息是，现在有一个非常安全、简单又有效的方法，就是通过 EMS 电刺激疗法来锻炼骨盆底肌肉。EMS 会发送温和的电脉冲，帮助肌肉主动收缩，就像在自动运动，适合忙碌的你，不需要自己出力。无论你是刚生完宝宝、年纪渐长，还是经常久坐、缺乏锻炼的女性，这个疗程都非常适合你。一般每周做2到3次，大约4到6次，你就能开始感觉到改善，不需要尴尬，也不用忍耐。这是每位女性都值得拥有的照顾方式。如果你也想更有自信、轻松生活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和订阅姐，我会继续用医学专业和简单方式，让你更了解自己的身体，一起变美也变健康。